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悲智印记。上周的经文中有提到，佛陀说完无量义经之后，就入无量义处三昧，天欲花，地震动。法华会上的诸众弟子们是什么样的心境呢？让我们先进入今天的经文。尔时，会中比丘、比丘尼、优婆塞、优婆夷、天龙、夜叉、前闼婆、阿修罗、迦楼罗、紧那罗、摩诃罗伽、人非人、及诸小王、转轮圣王、是诸大众，得未曾有，欢喜合掌，一心观佛。首先介绍今天要与我们一起进入法华经的来宾，是苗栗的法义导读人林文成师兄。师兄您好。蔡欣师姐好，全球观众朋友大家好。师兄，我们今天在这个法华经上面看到了，就是法华会上呢，不论是诸天神佛或者是人与非人，因为他们得未曾有，欢喜合掌，一心观佛。那是怎么样的一种心情跟心境有如此的欢喜啊？他那个心情最重要就是得未曾有，意思是说啊，从来没有遇到过这个现象，是第一次遇到，很新鲜，甚至很殊胜，很特别，所以啊，让他接着下来呢，他就会欢喜合掌，甚至一心观佛。那《法华经》啊，故事性非常强，所以在这一段呢、啊，其实是整个经文在铺陈的一个过程，要让大家去重视，因为佛陀将要说大法，你如果不重视的话，很容易去轻忽他的。那么得未曾有，欢喜合掌，一心观佛啊，这个有一点像什么？有一点像，譬如说我们去参观故宫博物院去参访的时候，你看到那个国宝，看到那个稀世珍宝，我们就会不由自主的就会去拍手说哇，好棒好棒啊，这样子，那种心情，甚至会想要再仔细去端详，哎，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一心一意想要去看这个东西，所以那个心情、那个过程啊，就是在描述、在塑造这个情境。将要说大法的情境，所以这一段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从我们如是我闻六尘就开始，然后佛陀讲完了这个无量义经，他要众生去学菩萨，教我们怎么做菩萨。好，这个时候啊，一般的经文大家知道，其实佛陀说完了以后，大家就皆大欢喜，然后作礼，哎，就离开了，然后就受持而去。可是这个不一样，佛陀啊说完了以后，佛陀不说话了，佛陀啊静思了，他静静的在思考佛陀入的无量义三昧。我想在这个续品的部分，在二十八品的这个续品，它非常的重要，它在培养这个情境，让我们深深刻刻的能够去了解到说，哦，将来这个大法非常重要，佛陀的心应该是这样子，帮助我们能够去了解这个实相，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酝酿的一个过程。所以真的很感恩师兄跟我们分享哦，让我们更去体会、更珍惜哦，理解到《法华经》相较于这个佛陀说法42年哦，就是到开始说法这中间的一些不同跟它的重要，大不同，对，大不同哦，真的感恩师兄。是，不论是过去佛、现在佛，要宣说大法之前，都会示现种种瑞相，以作为开经的开始，即《法华六瑞序》。这是诸佛说《法华经》时必定示现的教化仪式，而佛陀为什么要在宣说《法华经》之前示现种种瑞相呢？现在让我们一颗最恭敬的心来聆听上人的开示。佛陀的本怀就是要让大家人呢明心见性，回归呢，咱的心地是寂然安不动。本性呢，本来就是寂然啦，安而不动啊。佛陀开始在要讲《法华经》啊，说中道，这个灵山会啊，偌呢遮侪人安尼真踊跃来啊。大家人到夜时坐落来啊，等啊，前前后后的人来，
恭敬作礼啊。那佛陀呢，讲经啊，一定呢是要四大教说大法啊。所以大家人真欢喜，伫这个境界里呐，心会当安尼回归咱的本源呐、啊，清净的本性，这种暂若虚空啊，即然安不动啊，是偌呢只安然自在啊。咱人间啊，时时呢都是心不安定啊，烦恼起伏啊，但这种凡夫心苦不堪嘛。在菩萨心灵的境界，那就不是这样咯。所以在那个中间，佛陀讲经完啦，开始呢入定啦，大家人的这个心啊，也是对着这么一种安定。佛乃是宇宙的大觉者，他的精神啊，他呢爱的力量啊，本来呢就是已经呢涵盖了在宇宙间的十方的世界，本来伊就要通演伊的心怀来讲大法，只是呢，迄个时阵呐，众生无有恳切的感应，未晓要来求佛说大法啦。大家人拢也过是呢，在迷茫中啊。那所以佛陀呢，真辛苦四十几年的时间，哎，因缘善诱啊，所以浪费了这样呢，这么久的时间。现在呢，那已经开始了哈。所以过去无迄个因缘，咱人未晓要恳切，要追求啦，所以无这个感应哈，都无迄个说法的因啦。现在看到这个水相，真不可思议，所以大家会起到这份的追求啊，恳切的心，听法啊，都要有追求，有恳切啊，迄个法呢，才会当入心。佛陀呢，为着要讲大法啊，所以现这种的水相，引起人人呢恳切的心，所以大家人。这个境界，好好用心去体会。听法就要有追求，有恳切，法才能入心。佛陀为要讲大法，所以现种种瑞相，就是希望引起人人求法恳切的心。所以接着要请问师兄，为什么佛陀希望所有的大众会众都要有定心，同时要恳切的追求之心？嗯，定非常重要。定、静、安。律德嘛，所以要有定，要有静啊，我们去思考了以后啊，才能有所收获。那么当然，如果我们有一个恳切的心，非得要这个不可，很想望的时候啊，这个德啊，我相信会是事半而功倍的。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更有收获，有获得的话，其实紧接着应该有一个很恳切的心，它的收获才会更加的丰富而圆满。是，那师兄，我们如何能够拥有定心，然后继而能够拥有恳切的心啊？我觉得要有恳切的心啊，觉悟非常重要。觉悟什么呢？觉悟就是要知道自己到底需要什么，还有自己想要什么。当然，如果我们知道人生无常，就会更懂得把握。意思是说啊，我们要知道病，知道苦，还有知道无常。那么我们在做慈济的时候，其实像我们做访视啊，或者在做医疗志工啊，我们都可以看到种种人间的苦相，所以必须要知苦。再来呢，我们必须要知病，知什么病？知我自己啊是有心病的。就像我们之前不是入金藏吗？我们大家都在入金藏，都在受水忏，在忏悔一样，那就是在治疗我们心病的过程。那另外还有一个知无常很重要。在医院里面，我每个礼拜都会去做癌症关怀，很多朋友说实在都是交不久的，因为他们都是癌症的病人，有时候刚跟他建立一点好一点的感情，或者大家的互动很好的时候，哇，突然来他就往生了。是，
所以对我而言，他们是老师，他警惕了我，让我自己要警觉，人生真的是无常的，会让我们更有迫切性。除了这三个知，我觉得，知福、惜福、再造福，也同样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我们已经知道定心的重要，也有这种恳切的追求之心，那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法更加的深入呢？我个人觉得啦，有四个重要。第一个重要就是要进到法华之前，我们必须要有一些想象力。第二个重要就是拉近彼此之间的距离。第三个呢，就是多用心的方法是什么。第四一个呢，就是到头来自己要去喝一口水。那他的意思是说，第一个刚刚讲的想象力，就是有没有我们每次在拜经的时候，炉香乍热，诸佛还会，就是需要有去观想它，不然《法华经》真的很难懂的。你看那个华光如来，他的注释就几节，12小节，他的正法32小节，你想想那一小节几年啊，1679.8万年呢。那你看看，你如果没有想象力，你怎么去想象去了解这个《法华经》的内容呢？第二个就是说，要拉近彼此之间的距离，意思是说拉近上人跟我们之间的距离，要依法依上人教我们的去发挥我们丰富的想象力。是。那还有一个，上人每次都说多用心啊，怎么用心？我觉得关心很重要，就是关心自己的心。是。再来，关心很重要，要观察自己的起心动念，你的心念什么时候怎么样。那再来就是要印心，印心就是不断的深入法，不断的去寻法相，不断的去了解上人说的法，去跟自己的心去相应。是。那再来呢，就是要调心，调整自己的心，其实忏悔也是很好的调心的一个方法。那最后当然如人饮水，冷暖自知啦。师父说了半天，你没有去做，你没有感受，那也只是师父说的啊，那也不是自己的东西。是。所以我觉得这四件事情在我们有了恳切心之后啊，是非常重要的。除了听闻我们更应该自己实际的去印证跟体会，那才是真正自己的收获。感谢师兄您的分享。当我们有觉察到自己的不足，才会想要努力的去追求，有恳切追求的心，才有力量一一克服过程中所遭遇的种种难题。今仔今仔要入去内底挂哦，啊，平常是拢几点啊？拢8:30，啊，今仔吼开了较慢。啊！我跟你今天干嘛给我香蕉？有啊，有。为了生活，天还未亮，黄德涵就必须出门批货。但为了参加晨钟启训法香，他比以往更早出门。好，安尼较紧转来去文化吼，较重要。啊，无吼，有当时啊来吼，拢会搁甲人伫遐开讲。因若甲我送来车顶的时间吼拖着吼，啊，我着时间着袂赴，啊，袂赴转去吼，拢送人拢讲一半。啊，讲一半变安怎？啊，着共款接上搁落去听，啊，听完才转去安尼。哎，师兄他都3点多啊，4点就要去批货啊，就这样啊，他去批货，我就要准备早餐啊。因为小孩子早上他都6点就要吃饭了啊，我如果要熏法香，如果太晚起来会来不及弄给他们吃。即使我们这样说累，但上人比我们更累嘞。一想到上人说他那么早就起来，之前没有熏法香，不能了解上人那么用那个用心良苦，现在都知道上人就是为了增长我们的慧命，真的也是很辛苦，所以我们这样都不觉得苦嘞。事业家业两头烧，但两人求法的心却没有因此退却，更珍惜每一刻能闻法的时间。岁月啊，匆匆，还搁单点事呢，来不及了，所以啊，不得不得40几年后才开业。
寻法相结束后，黄德涵与太太郭梦瑜还不能休息，要赶去早市卖水果。而长期的熏法也让两人的生活有所改变。我得83，因为刚开始做的时候就是也是很不习惯，对，因为也是比较会斤斤计较，1块钱、2块钱我们都会在，我们认为说我们该给的就是要给，然后就是，你应该给我的，我就是要收你那个1块。但是久了以后熏法像以后，反而会觉得说啊。越是计较，就是越就是跟人家结恶缘，所以我现在就尽量后面的小数后面都是不拿比较多了。因为之前如果没有熏法香之前，我认为我做我对的事情，你如果多取我5块钱，我也觉得你这样是不对。但是熏法香以后，我们自己观念会转，因为就是丈人常常在叮咛我们，就是跟众生结善缘啊，不要为了那小钱再跟人家结恶缘哦。影片中的主人翁因为熏法香，心变得柔和与自在，也跟更多的众生结下善缘。所以这是可能要请教师兄，根据刚刚的故事哦，不晓得你有什么样的体会？尤其我一直觉得，一个人他要是有目标，他追求的心跟没有目标，他的心的状态跟影响是不一样的。我刚刚看到那个影片啊，说实在很感动。我觉得难行能行，非常不容易。你看那两位菩萨。真是在夹缝里求生存呢。他为了做生意，他必须要在那个街道上东闪西躲的。但是啊，他没有忘记生命中啊，除了赚钱，还有更重要的事。所以他觉醒了，他想尽办法，他都要去寻法香。所以啊，我个人觉得法无高下啦，受法者啊也没有高下之分。但是什么时候有高下？当我们有没有用心的时候，用心我们就高。高一点了，那如果不用心，我觉得就有一点可惜。所以用不用心非常非常重要。所以从别人的故事里面可以给我们自己有很大的启发，更重要的是既然给我们启发，我们更应该向往而追求，同时期许自己可以成为因为用心而让自己更上一层楼的那样的一种境界。那在这个读书会的过程呢，让我深深的去感受到的的确确每个人的因缘不一样，能够要让每个人来参加读书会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是，那其实我们的读书会不是现在就是有我们寻法香之后才有的，以前很早十几年前，那时候我们在读那里足迹的时候，我们也用除了德范师父整理的那个上人的那个那里足迹以外，我们也用月刊，总是想尽办法呢让能够来参加的读书会的人能够有所收获。我觉得上人啊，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慈悲。以前我觉得上人的慈悲，只是像妈妈的那一种，苦口婆心一次两次三次这样说罢了。可是当自己真正的进到读书会里面，这样去陪伴的时候，才发现上人的那个慈悲啊，真正是无量意的，一说再说，东说西说，南说北说，说到真的是远远超过我那时候认为的所谓的苦口婆心。那另外一个我自己也有整理，像这个东西，这个是什么？这个是续品第一的部分，是上人说法的时候大爱台播的，我自己个人呢把它整理的一些文字稿，整个看完了以后自己的一点点心得。是，那这里面当然有目录，然后这里面后面就是刚好一篇，一篇是上人开示的一天的一个我个人摘录的文字稿。是，那这个事情呢，其实我不是从《法华经》才开始的，我从水忏，从《无量义经》一直到现在辟喻品第三了哈。这几年来我始终一直都在整理的。其实刚开始我也不以为意，有一天就不知道为什么就想说把它翻开来拿来看哈。我看大概十几分钟，甚至5-6分钟就看完了，没什么感受。看的是文字稿嘛？对对对对，我想，哎，好简单哦，因为我以前看的那个经文都很难啊，都是文言文啊，我看了懂了，我会很过瘾啊。那现在上面这个，刚刚没啥嘛，还得我拢看有诶物件，足简单诶嘛。是，哎，啊就这样子，然后就过去了。然后后来有一次，我就再翻起来再看的时候，哇，我一直看一直看，我大概至少要2-4个小时的时间。其实那是一种印心的过程，是一种调心的过程，在调整自己的心，让它跟上人的心、跟上人的想法慢慢慢慢一步一步的去接近。上人说多少次，我觉得那个就是上人的慈悲，那也反映了我自己的一种习性到底有多深，或者说
我们就应该忏悔多少次吧。至少我自己是这样子的感受。我刚刚想到您说的那个慈悲，真的我可以很极大的感受，就是那种已经超越了所谓的苦口婆心。没错，都最简单，一直不停的你给我爱盖哦，你给我爱盖哦。可是好像我们是不是真的就如我们所听闻的上人轻轻的说，我们真的要很用心的聆听吗？没错。其实我觉得修行的过程呢，真的就像简单的经文，是因为上人慈悲，希望每个人都听得懂，因为这是真实大法嘛，是不是能够接引更多的众生，大家都听得懂？可是接下来真的就是自己的功课，所以我觉得很感动，师兄，您从原来是十几分钟读的一段开始，到后来要两三个小时，我深信是后面完全是自己的功课。哦，那这也是我们每一个，包括我自己，真的要跟您好好学习的地方。我觉得宣法香，坦白说，只是基本功。是。我觉得我花时间在这个身上也只是基本功而已，我也常常破功。哎，你知道我意思吗？有时候觉得哇，我十八般武艺好像我都练会了，可是当境界一来，啪，哦，就破功了。所以才会知道为什么我愿意这样一心一意的，其他时间坦白讲我觉得不太重要，而愿意花那么多那么多的时间在上人的法里面，因为自己的习性真的很难改，至少我自己觉得我自己的真的是不容易。那我不趁这个时候多花一点时间，多这样子的时候，我觉得下辈子不还是不是人不知道。那么我整理过这个《华华经》之后，我自己的心得就是有九个字，那九个字就是觉察心，然后呢进华华，进到华华里面去，再来呢还要做慈济，这就是外行。我想在节目的最后也跟大家结这个清净的法缘，我们一起来觉察心，净华华，还有做慈济。非常感恩师兄，感恩您今天的分享。佛陀如心理医师，知道众生的心病，所以先引发大家求法若渴的心，再施予法药。而现代的我们也要反观自己的心，照顾好心念，让自己有求法如求药的动力，心病解除之后，就能够感受到安然自在的清净境界。今天非常感恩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节目再会，感恩。如何有一个恳切的心来熏法香？我自己本身经常睡过头，结果没办法来熏法香，所以我一直想说，我怎么样才能够安住在这个熏法香的这个路途中？所以我来用开车来载师兄师姐啊，让我自己有个承担，然后我自己有个更警惕的心，啊，用这样子的方法来让我自己能够安住在这个熏法香上，然后天天听上人的法，再让我再能够在生活中能够以较清净的心，啊，遇到烦恼的时候能想起啊上人早上讲了什么法，啊，我可以用在我身上，所以我就能够比较欢喜，比较高兴，同时也能够提醒自己，尽最大力量排出时间出来跟大家一起去护法。我是谢贤德，欢迎大家一起来熏法香。